啊，哦。因为那次三支香这位太太也是这样子哈，那个都是属于年轻的，但是她走的时候都没有立场，哦，这个叫无常，所以她走的时候呢，她的神智都还停留在那个地方，还喜欢变说她明明呢，她没有害人啊，她只是喷洒农药而已哦，因为你喷洒农药呢，你已经让我们身体里面的花苞细菌啊，因为化学的东西哈，我们的身体会产生排斥，所以三支香这一个小姐现在一样在受苦。只是他也需要让每个人了解，真的有这么一回事哈。所以我们现在呢，为什么教你们每个人哈，将忏悔录写下来，写到这边，你不用等到死的时候，给我阎罗王、给我城隍把你批判，你现在就可以将一些我们最丑陋的先讲出来了。我讲的丑陋不是去做台人放火哦，就是你看伊卖菜，因家己种菜，你嘛讲去要种较好的介绍无，因为好赚嘛。就迄个心你看，就爱处这个啥物。也爱伫迄个地狱当中一样受苦，哦，虽然功跟过不相抵哦，哦，但是我们可以重报轻受，哦，所以一定要听经闻法，一点爱听。所以我希望大家下来了哈，我们就拿出来，这个就是属于现代版的牲畜中音，哦，比如说我们要向他记录谁，哦，啊，你就用画你就可以了。但是上天哈，仿佛就知道你在做真心忏悔了，那你能够这么样子公开，哦，还有透明。还有正义，你就慢慢自己就一直进来了，哦，所以嘉义这个太太也是因为呢，她在另外这个空间在听经闻法当中哦，因为我们的式神它是在我们的肉体，这是幻化，对不对？可是我们另外那个施法界一样是幻化，一样幻化，哦，所以你要学到呢，无来无去，我们才能够这么自在，好啊，所以尽量呢，我们现在这边已经有好几篇了哈，有好几篇了哈。所以大家可以写下来，写下来之后呢，因为这是现代版的，而且是从我们这边发出来的哈，所以任何人呢看了之后，我们再配合我们的人体的有一个那个基因，上次在上课的这样子哈，或许呢给人家感觉呢更有概念哈。好，那我们一样呢在六祖哈，因为这一次当中哈，我们了解到呢，为什么六祖希望你们要学会真布施？真布施就是在我们的脑下垂体这一块，好，那脑下垂体就在这里。好，那我们为什么写在这个脸啊？因为真布施就脸上无称真布施哦。那我们在中国，在这个湖南省这边呢，哈，有一个那个叫做那个孩子不如食子。对，因为他这个爸爸以前就还蛮有钱的，就生了个小孩子。那你知道以前哈，我们还没38年前还没有到这个中国来的时候呢，像早期台湾有很多像宋子文啊、宋秘书啦，因为他们周边以前军官都一起蛮有钱又有权势的。那因为蒋宋美龄她本身又是基督徒，那所以她对这个推广基督她是不遗余力的哈。可是因为在湖南省当中，像这个人本身他就感受到了，因为那时候蒋中正他们特殊的因缘到台湾来，就他就生了5个儿子。那每一个儿子跟媳妇2个，每一个人至少都有2栋房子。在湖南省呢，这样子有情绪已经不简单了哈。就他将儿子呢也都娶了，因为他们的家庭非常显赫，所以他也就是就这样子就发给大家。所以刚开始的时候，媳妇啦、儿子都还蛮不错的，都会照着一般煮。那因为他们都没有吃素嘛，所以都吃很多这些荤食的哈。就有一天呢，慢慢的媳妇的态度也都变了，因为感觉上呢，反正人就是这样子，都会有一种新鲜感的嘛哈。那慢慢因为钱都已经分了嘛，几弄分啊嘛，对吧？后来他爸爸就像一个乞食呢，咱去安尼5个囝咧轮流食，食到尾有一个时间就到了吼，30到31个休一天，因内要走去倒位，都爱搁伫边啊，干嘛等伫外口安尼坐，媳妇也不让你进来，安尼也说时间到了，请你出去。所以哈，他突然间在这个地方也觉得很无奈。结果哈，毕竟呢，以前他有认识一些台湾人所以台湾的老欧就甲伊教，对不起，我无歧视的意思，只是讲伊拢习惯叫老欧老韩籍啊，韩籍就是台湾人嘛，伊是叫欧伊就讲吼，没有关系，我有个办法哈，既然他们那么爱钱无安尼啦，我叫一个最水的主播兄弟，我提供阿互你，因为湖南老乡有钱，就迄主播兄较大个，伊内底吼，他们以前那个严世凯钱，银元钱足大，就甲迄钱甲包咧。迄石头伊用石头做一只，用石头一堆，
足细粒无细粒，咱的银子你知道，啊，就用迄金仔来甲包起来，啊包咧吼，咧放伫咧标面吼，啊，因咧笋来的时阵，大家拢会一定讲遐乌兰红乌兰红，你知道，啊，他就故意因迄朋友吼就有地位，就甲伊讲吼，既然他们这样对你，你不合看看哪一个人比较真心，而且一旦你有钱之后，你慢慢贴一点招得一年啊，真的哦，伊就因遮好朋友大家摕一寡钱来甲箍面顶啊，啊，伊就囥咧。啊，因为他已经气到没有话讲吼，啊，毋过遮个高头滚孙咯，甲伊教，伊讲无要紧吼，你会记，啊，你咧孙仔吼，伊就伫遐碰碰跳跳，讲哦，阿公这是啥物？伊讲吼，袂使，这阿公爱说，阿公囥，这个放在我的在线对吧？哎，这个对的就对了，哎，这个啊，他就有时候呢，偷偷的打一开啊，让那个孙子看，那孙子就说哇，这个很亮的，啊，里面有好多钱啊，这样子，啊，回去就甲伊爸爸讲，啊，伊爸爸就先来再看一下，再来看，哎呦，阿公还有这些钱了吼。然后来就很快5个兄弟哈，什么都包不治活，只要有力就5个兄弟又来，啊媳妇哦，真的就很棒，又恢复到刚开始哈分房子啊那个特色，大家都真的呢哈，就想过家回哈，啊，给我们来跟当宝爸爸，还是到我们家住好不好？就那个跟那个军台来的台湾那个老二就跟他讲说，你可以看哈，这个就是人间的现实，还是叫我们心里面还是要有上帝会比较好，就对了，不要有5个儿子啦，要有上帝的心这样子啦。他那时候感觉上真的有感受到，结果吼，因为一心就后啦，因为他也产生有一种疑嘛，所以咱讲胰脏病吼，胰就是安尼啦，对啊，生命力就是安尼，因为他会觉得怀疑他以前的判断错误了嘛，对吧？你刚刚一样就是应该是真心孝顺他的，结果不然，其实不然。到后来他真的走的时候呢，哈，里面有一个其中最小的，也刚刚帮你不好意思哦，但是他的孝顺就是因阿爸死去了哈，他就拿着那个什么。爸爸这个就马上解开了，一看呢、全部都是石头，所以他们5个儿子当下的跪下来才知道说，原来他们不是孝顺爸爸，是爱爸爸的钱。所以这一点让我们知道为什么蒋宋美龄呢，他也曾经有很多的时段，他也都很赞同佛教徒，因为佛教徒哈，第一个他们有宗教的那种对立，所以他们在这个慎终追远这个当中，缘起性空，鼓励很多孝道的人做得也非常好。当然基督徒这个里好的做到很多，我也是讲。早期布兰省当中哈，你有呢出了一个这样子，让我们了解到就是说哈，世间的无常，但是他们那边不叫无常哈，但是在佛陀里面，所以以后不要将佛认为是佛教，它是一个真的大觉悟，而且它已经将宇宙观的懂了，所以大家跟我叫做正法，所以这叫第一义谛叫做正法。好，以后要这样子，只要有人就要学习正法，是这个意思，才不会落入到宗教很可惜就没有办法学到了哈。那相对的，你只要记得哈，你只要讲对于这《金刚经》你都不知道这个相的问题。比如说呢，有一些人一定要注意看，咱一再看那个拇指鸟，你知道那个鸟就是这样子。还有那种有一种那种皮虎皮。我们以前你个注意看嘛，驴、牛、狗、鸟，你个注意看哦。过去生你们2个是母女的话。假设感情都很好，还是互指的话，好不好？可是你都没有学习佛法正法的话，都只是那一种好像人死之后没有的东西的话，你要注意看一种人，下一辈子投胎来，几乎是动物较济，他们做来讲动物肉的人，比如说你喜欢吃羊肉的，你就会投胎到羊的次第，那羊妈妈就会带着羊儿子，几乎都是你们的范范了，但那就是没有办法分离。所以《金刚经》就是要让我们了解到哈，你的威仪。因为它是一种正报，正报就是讲吼，咱的天哭来对你雄性哦，它一定会坏的一天。可是它没有因，不像我们说的，它是因果一定具足，不是像你说无因，拨乱无因的哦，不是真的有因果。所以有另外一个宗教，它是用无念宗，无念宗。我希望我们大家要清楚，你才不会掉到一个地方去哈。所以这个宗派哈，我看里面它不是很大啦，但是也在台湾哈，他们就是去找一些，比如说。找一些良家妇女或者是一些8大行业的，他就跟他讲说哈，因为《金刚经》你要读，但是他就跟他讲说，他《金刚经》是讲空境，所以他没有因果概念，没有所谓的什么杀盗淫妄酒，对不对？没有这种概念，所以他都会用他们的带头人都会用这个所谓的性欲啊，比如说我是男生，对不对？你过去生是我老婆，你过去生是我的女朋友，所以我们这次要在圆满，对不对？所以他们就是做了这些动作之后呢。就叫做无念中，所以他们都比较着重在《金刚经》跟《六祖坛经》，所以你们也要清楚，因为呢，波无因果的话呢，这个因果都很重哦。因为我们就说过，淫乱还是最什么最不可思议的，因为在《楞严经》里面就是有让我们了解到哈，这个淫啊，你再怎么修的话呢，都是魔戒，都是魔戒。
对，所以我们现在台湾有很多不一样的新兴宗教。第一个，比如说呢，一定要喝血，喝血的宗教，还有性的宗教。这个在《金刚经》里面都不是我们说的空哦，它是空中妙有，但是空中妙有就是一定要守着十善八正道，一定要了解到呢，这些都有因跟果，这叫无常。所以你不要将我相跟这个常乐我净颠倒了。哦，这个常本来就是无常的，这个乐，人世间没有所谓的乐，只有你了解到自身的话，你才有办法呢，没有这个我，就是法界的所谓的白净式的我，你才有办法呢，真正的清净。好，所以这一些只是要让我们了解到，就是说，因为六祖呢，既然今天的定位等级就是你一定要有止跟观，但是一定要有正确的心许。那因为我们人在世呢，时间很短，再让你会火的话呢，我们现在最新的科学是200年了，等于说我们现在的分裂，大概染色体分裂可以分裂大概我看2.5年，8、5、40、8、26，刚好我们现在可以分裂大概是8次了。2.5、8，对，我们分裂8次，对，就是说我们未来呢，我们人体可以活到200岁，那时候看起来不太像70岁，因为现在科技的关系，等于说我们是不是越来越清楚了？因为现在已经进入到5度空间了。那我们未来呢，大家一定要了解，30%就是运动，去行善，但是行善它不就近，行善不是开悟哦，吃素也不是开悟。禅定也不是开悟，你一定要7%就是会，但是会就是，比如说我今天读的《金刚经》跟六祖坛经，我不能将文字背得这么熟啊，但是呢，出去外面你拢讲斗起啊，脸上都一直嗔恨，还是会变得爱生气，那你就都考倒了。所以你未来的200岁的时候，你要有这一些的经律论，经就是神经，戒定慧，律就是什么？学艺，也就是什么？文是修正，细胞呢，就是我们的论，也就是我们的信愿行。所以你一定要有这些概念之后，把你欧的文字叫做讲出去，你才有办法进入到200岁。那是最新的，最新，因为从我们的有 GPS 这些诺贝尔已经出来之后，已经都慢慢已经定位就200岁。所以我们现在平均呢要活到120岁，很努力嘛，对不对？像我们的那个谁，虚云老和尚。还有海贤老和尚，还有我们之前我们认识很多中国的，他们都活到100多岁了。当然有一个是300多岁了哈，但是他就像人妖一样哈。当然我们不讲这个，因为这样不能先很多这个科3的哈。那我们已经进入到5度空间了，大家一定要懂，一定要懂啊。第一个就是说功法只是要让你们，等于说现在要进入到5度，这个之前还没有上来的人啊，教你的一些方法，所以叫做折叠。叫做自由基排毒，就是为了活化那个细胞。细胞活化之后，血液就通了，血液通了之后，神经就通了。所以刚那个动作就是训练你们的肌肉，肌肉破坏是不是要快速重力？快速重力，可是哑铃只有重力而已，对不对？你在举的时候呢，它是一个重力，但是我们要就是简单重复，简单重复，简单重复。这个简不简单？而且你自己做就可以了。破坏我们的肌肉，活化我们的肌肉，再活化我们的神经。好，这就是我们为什么一定要了解到，位移就是透过你的身体去动，产生我内在的静，再透过我内在的静，来到人世间，看到这些千许万变的动，会找到静。所以动中有静，静中有动，就是我的脑下垂体能够活化，我的松果体一样是修补。所以我们晚上大概都是10点半到3点这个时间，2点半这个时间，几乎都是在抓癌细胞的时间，也就叫做修补的时间。所以你身为地球人，如果你嘛是修炼嘛的话，这个时间无你困，你拢感觉你将老是无可能，除非你是练不倒单，不倒单就是当下你还是在完全放松的阶段才可以。因为我之前一段时间都是这样子，可是毕竟是在娑婆世界。这样子你以后接到的那个什么法就不是正法了，会比较属于邪魔歪道的一个影响。第一个你会越修越无知，而且脸会越来越这个布施，没有不懂的布施了。真布施就是真行了，真布施就是真放下，真布施就是真的看破。但是你一定要经历论，
一定要记得，经历论不是叫你文绉绉的，每个人我设是方便令的入佛会也，不用讲的这个文绉绉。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了解了应用在生活上这样子就可以了。好，这就是我们一定要让你们大家了解呢。我们将阿赖的业识种子也清楚了，再将这个脑呢画给大家看，就是我们下辈子要投胎的地方哈。假设呢我们应用得当的话，你看我就将这个脑再画一次给大家看，它的意思就是这样子。这就是我们的两根，是不是像不像插头？这人画给你看，就说它一个就是一个晶片呐、对，那晶片就是一个 energy， 也就是一个能量而已，也跟路星没有相关，只是一个能量，一个能量而已，就是一个能量。我意思就是说哈，我们就是一股气体会来投胎，所以呢，这些的种子，到时候我们死了之后，它还是一氧冲击出去嘛，对不对？就这样子出去。好，所以这个人体医学当中呢，我们已经慢慢的呢，从这个3D 的大透视呢，让我们了解到我们这些板块。我常讲24块，就是因为后面的这个8疗就是长强穴，只要做起来，它就自动的会帮你分泌的。所以你嘛哈，大概坐型都会安尼哈，坐那卡是歪歪哈，好，不然你有屁股呢，那个地方就长疮了，因为歪歪。好，所以一定要坐直。那24块这个一定要折叠。要不然就是说什么，尽量去付出，但是付出呢，好，我们后面付出，不要以为说在付出，本来就是这样子，叫做耳死。好，你要当做像吃饭、睡觉、行住坐卧，这样子我们就可以这样佛陀呢，给予我们的真正的29的威仪的极境呢，就叫做法界了。好，这些只是要让我们慢慢来清楚哈。好，那我们现在谈到这个地方哈，刚今天我们所有的功德啊哈。回向给无边无际的法界众生。那对不起，刚刚圆觉经麻烦一下，圆觉经我们最后来做一个 ending 来讲这个哈，因为我们的甲状腺是因为压力来的，什么一个压力呢？哈，比如说有的人呢上台他会有一种压力感，对不对？他当下他的身体里面呢，甲状腺当中的我们所谓的肾上腺素，还有我们的所谓的那个正肾上腺素，他就马上呢会去从他的那个先天的灵魂肾脏当中呢去抓取这个能量来用。所以他这个生命力突然会有一点没有力气，就像你刚刚按到后来没有力气这样子，哦，那慢慢它就会让你没有办法专注，那相对你的记忆就会一直被切割，哦，那久了之后你的免疫系统就不好了，所以我造血功能就不好了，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圆觉经怎么说哈，好来，他说真空之说哈，真空之说哈，我们来说一下哈，云时月令周行暗移。盖月未常运，暗未常移，真如体系，未常作止生灭。接着呢，妙见儿，哦，妙见儿，那个小小的一个点，那个瞪儿打不开哈。所以你看一下，他说白云呢哈，我们了解到呢，你仔细看，我们有没有看到那个8月15的时候，还没有到15的时候，它月亮是不是都没有变？可是那个云是不是很快？可是你刚刚一月亮嘛就变了，对吧？对，这就是我们的烦恼。那你可以看那个船，我们假设有时候在搭那个轮船的时候，还是搭火车的时候，你们仔细看，你现在坐着，可是它那个地气都没有变，可是那火车快速在过去，对不对？是不是你会感觉上那个都在移动？对。真如也一样，所以我们现在都是在被坏相卡死。好，所以了解到，那这个呢，以前很多人很喜欢用比喻，哦，伊啊意思是讲吼，伊台语讲就是讲伊啊混力使啦，月会去运嘛，会去运。吼，伊讲吼，即个即个酒啊吼嘛，伫行的时阵吼，伊的花会点来，吼，所以表示就是说，咱的人只要活伫世间吼，即个身处中阴，就是即个幻想吼会一直落来，吼，你莫去有幻想卡住。这句话是因为就水的吼，我突然间呢有机会翻到圆觉经，我才知影讲它是从圆觉经出来的，非常美的一句话哈。但是华严经更妙。我们是不是常常都说哈，那个菩萨留后论生，留后论生不？原来在华严经里面的哦，它的这些处理世间，所以现在研究华严经很棒哈。我发现到呢，我们现在未来呢，我们要快速的来盯哈上下册，我们像说八印存，因为你现在这样子读不好读，因为它没有注音哈，而且它的有些字比较古哎，好，所以以后我们要印什么注音版本。那华严经你读了之后呢，很多封神榜你也懂了，还有我们说的那个古书录因果的一些你也都懂了，所以我们相信以后大概会有10本嘛，类似这样再小本一点会有10本。好，那家里每个人呢，就像现在静远呢在闭关哈，就是说他妈妈这样生病了，他现在读华严经才知道说哇是好妙哦，
华严经读到后来，你那个 tempo 会整个变得好慢频率，可是速度思维很快。好，对，因为那时候就是一个因缘请他赶快先好好的了解。那他再讲一遍，他说上觉无来处去意无所从，清净妙色身，神力不显现。这也就是我们希望说，每个人常常只观在白净室，久了之后呢，你不懂的东西，你看了就很奇怪，就会灵光乍现。灵光就乍现，那你灵光乍现的时候，因为你的胸腺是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这一块常常叫你们举手这个嘛，这就是我们的中色细胞，它很容易活化我们这一块。因为这个胸骨这个地方呢，是让我们的整个细胞要活化的当中最基本，你一定要12层楼要爬过，而且也可以变彩外。所以变彩外就是说，来者是谁？那不叫神通它只是一个神力，叫做妙有，空中妙有。是你自己在做主，不是外来的东西对，这就是我们一定要透过真正的了解到。还有这个最重要的这句话很棒来，菩萨流于喜，还论诸众生，这是《华严经》的原文。以前我们大家跟他解释，就是说，菩萨有句话呢流或论真，流或论真即懂真。所以《地藏经》里面也常常我们会去比喻到的。还有跟我那天在问说，摩登伽你那一部怎么来的？其实在《楞严经》也讲，还有一本叫做《法业经》，法业经。因为他那天在问我我也不知道。就有一天呢我就想讲是不是也出去一下？就我刚好路过，问人家说，奇怪，你们这边是哪里？他说他刚要开以后呢，可能会做什么店什么店。那我说旁边在做什么？他说在洗衣店。那我不知道那个地方市政府附近那个，从来有一个洗衣店嘛。就我去看他，就里面就有这本《法业经》，很神奇你就看到了，我都是这样子看到文章的，要不然我哪有那么多时间去看《大藏经》我也不知道谁讲《大藏经》。图书馆也没有了，对不对？所以《法业经》里面有我们说的很多的档案都有这些都是要来配合《华严经》里面在讲的封神法非常好玩。它里面有很多的公案，而且讲的也非常清楚《法业经》也非常好玩。这个也就是跟我们为什么累世的压力有相关，就是什么事？就是叫压力。而且压力就是咱常常你上课你看一本足大张的那个现场你帮我拿大本的那个，这样子看一遍。那个上面那个牛顿那个肺部这一块，就是这一块，大家看一下胸腺。有时候我们读经一定要有右脑的图腾。无你无这个人体的概念，有哪些？有一点比较像形而上的东西，但形而上的东西是缘以道断心行绝灭就心行处灭了谢谢。来看一下这一章，因为这一章有之前被他们有移动过了所以有时候那个顺序都变掉了。这个都是上天当初我在讲课，他一直都换下来给我们看。这就是我们的胸腺，有看到吗？自己看。这就是我们的背后的12层楼，有看到吗？12层楼的，我们的最底下那个层楼当中，古塔当中的那个门，就是胸腺。所以你比如讲老师讲我听吧，不要讲，就是表示胸腺无开，你知道无？表示你的压力没有解除，我们只是在这边大家共振你听有尔。不过你真正的习性无改，这样理解吗？对。所以这习性无改变喏，就直折叠，直忏悔，有一天就开无关紧，关袂开，那个肌肤来的。好，谢谢。好，那我们呢，大概呢，也谢谢那个嘉玲非常好这是我们的脾脏这一支嘛，对不对？脾脏这一支，心、肝、脾、肺、肾。好，来脾脏胰脏嘛胰脏呢，也就是因为它是一个组织，所以在每一个当下像我们的那个灵招虫，疑心病太重了，所以就是胰脏癌。安尼知无？所以我去病医生讲，你莫爱搞怀疑好无？我要来改，爱改掉啦，别那搞怀疑啦，知无？你们生辰里面有怀疑的东西呢，你就得不到正法，那样就这么简单。都会去招感很奇怪的。所以你的生命力就比别人弱，你的肾气就比较好，就这么简单。安尼知无？讲经就是很简单，你听口海你就听，听无就表示你内底阁有一个神经无力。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免疫力。所以可能做这就是因为安尼怀疑之后造成那恐慌、害怕，心脏就不好了，那免疫系统整个就瓦解掉了。所以你要的话，就是一定要像我们刚刚那种摆动，一股正气在白净室回来，
好，又放下，又回来，又放下，又回来，所以你的心脏胖不嘛，它主人。久了之后，我们的声望就自然就这样子。所以咱有病时免费妈妈你知肉体伊要用就无阿弥陀佛摕去用，知无？时间到，咱快乐就倒来记录世界好啊。伊嘛要互你用的时，就是伊会互你讲。所以我规条麻烦恼，知无？骨力行，骨力去颠倒，骨力去做环保当中甲大家经讲经说法。好，这最重要好，回向给这个云端的所有的众生还有有火生灵异国招虫，尤其异国呢，也希望他的灵魂能够定位还有我们今天在座来大声利用自己的名字来黄静月，还有父亲的姓氏黄家历代祖先，还有呢母亲的姓氏廖家历代祖先好，一切呢全部都回归呢，一人得到九主八度，也护求南无西方极乐世界36159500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亲自阿弥来做主。有唤醒无边无际的法界众生，全部回归本位。最后我们行最高的问讯来。向诸佛菩萨行三问讯：一问讯，二问讯，三问讯。感谢黄老师。惭愧大众，谢谢您，谢谢黄老师，谢谢，谢谢大家。我们可能礼拜一的时候上课让大家学会一下这个脑中风，这个都一直我们在上课在讲的这个都是在我们的大脑里面的灰质的地带所以发给大家。